小薰今天演出最佳利益三最终利益，在剧中他因遇到酒驾，全身被撞到瘫痪，后半生都只能看着天花板度过每一天。老公杨子怡还必须扛大笔的医药费，种种因素让他一度在病床上崩溃，求老公放他走。最后杨子怡也尊重小薰的遗愿。该片段一出，不少观众都纷纷直呼两人真的太会演了啦，有个催泪。引人注意的是，仔细一看，该场戏小薰因受伤带的护颈竟然是反的，本来用来托住下巴的 V 型缺口，却被反戴在胸口，但大部分的观众都聚焦在他精湛的演技中，似乎都没有发现此事呢。